每一位踏上拳击擂台的拳击手都有着明确的目标，有的是因为家庭拮据，有的是因为儿时梦想。但擂台是一个危险和名利共存的地方，危险在于随时可能丢掉性命，名利在于随着名气越来越大，出场费就会水涨船高。任何拳击手都希望得到一场一战成名的机会。今天大视野就带大家看一场拳王泰森的成名之战。有的人20岁还沉迷于网络，有的人20岁过得混混沌沌，但泰森20岁时已经成为了世界冠军。金鳞岂非池中物，一遇风云变化龙。这是泰森第一次染指世界冠军腰带，而对手正是当时 WBC 重量级冠军博比克。他是最后一名击败拳王阿里的拳击手。博比克在这场比赛前的战绩为31胜4负1平，在博比克眼里，泰森只不过是一个乳臭未干的毛头小子。泰森当时的战绩是27战全胜，25次 KO 对手。面对比赛经验丰富的博比克，泰森似乎并没有放在眼里，与其说这是狂妄，倒不如说这是一种自信。要看比赛，您往1986年11月22日的拉斯维加斯希尔顿酒店来看。20岁的泰森对战32岁重量级冠军博比克，身高188公分的博比克臂展可以达到198公分，而泰森身高178公分。这场比赛让博比克在身体硬件上充满了先天优势。比赛一开始，泰森连续闪避后发起了一波小进攻，可以看出泰森的身体要比博比克更加灵活和飘逸，这是泰森小个子对战大个子最重要的优势。泰森几个招牌摇闪之后，两人玩起了顶牛，好在裁判及时制止。泰森也在寻找近身的机会，要知道手臂相对短的拳手只有近身才能发挥出优势，泰森这一套组合拳就让博比克脚下打颤，连续后退了7-8步是有的。泰森又是连续的狂轰乱炸，尽管第一局泰森没有拿下比赛，但已经表现出了无人可挡的气势。在中场休息期间，教练鲁尼也开始偷偷传授给泰森独门秘籍。泰森满脸的坚定，那应该是听明白了。第二回合开始，泰森一上来就加快了比赛节奏，不管3-7-21就是左右开弓，完全不给博比克喘气的机会，直到把他击倒在地上才肯罢手。你们看，都说泰森打拳干净，就算这场拳王头衔争夺战上，也会保持一拳击倒转身离开的习惯。比赛打到这个程度，博比克已经清楚了泰森的实力，正所谓行家一出手就知道有没有，真正的高手往往只需一轮的交手，就能清楚地知道和对手谁才是弟弟。比赛在第二回合的2分35秒，随着泰森的击腹爆杆加致命上勾拳，博比克此时已经懵了，而泰森又是一记左勾拳，重量级冠军博比克重重地倒在泰森脚下。博比克用尽全身力气想要爬起来，但身体却是很诚实，挣扎2次都跌倒在地。这一幕就像一个喝醉酒的醉汉，在博比克的眼神中，我们看到了对比赛结果的不甘和对冠军腰带的不舍。但比赛就是比赛，已经没有了重新再来的机会，裁判也紧紧地抱着博比克说一切都结束了。泰森的拳头有多重，或许只有博比克最清楚。同时也在这一晚，20岁的泰森成为了世界重量级冠军，成为了拳击史上最年轻的重量级拳王，这个记录至今没有人能够打破。这个夜晚，泰森无疑是最受瞩目的焦点，这一幕是恩师达马托最想看到的，泰森也完成了达马托的临终遗愿。而对手博比克输掉这场比赛之后，又连续打了24场比赛，仅仅输了6场，直到2000年被查出来脑部有血块，被强迫吊销了拳击执照，不得已离开了征战24年的职业擂台。2006年和自己20岁的侄子因为土地纠纷被侄子用钢管当场打死，52岁时结束了自己的悲剧人生，不禁令人唏嘘。而拳王泰森在这场比赛之后的第二年，也就是1987年，在保留 WBA 冠军腰带的同时，又连续斩获了 WBC、IBF 重量级冠军腰带，并9次卫冕成功，创造了至今让人津津乐道的泰森时代。当泰森被问到为什么总能 KO 对手，泰森说，恩师达马托曾经告诫自己，如果你不 KO 对手，那么这场比赛你就没有胜利。
好了，感谢观看这一期的格斗大视野，看更多精彩泰森视频不妨点播关注，我们下一期再见。